下面我给大家讲一下接发球劈长这个技术。这个技术也是我们平时当中接发球当中用的特别多的一个技术。首先，这个所有的上部的短球的步伐基本都是一样的，都要有这个垫步。我们再来回顾一下这个短球的垫步，在上部的同时，重心要跟上去。在脚下上到位以后，下一步我们就要接触球了。劈长这个接触球，劈长接触球要厚一点，手上持球的时间要长，而且力度也要比摆短的时候力度要大。在上步的同时，把前臂拉开，就是平时我们所说的引板，也可以引一点手腕。在接触球这一下，手指抓板用力。现在我所做的这个示范呢，可能是最基本的这种搓球的示范。我们可以利用我们的板型来控制出手的落点。你看，我想搓斜线，我就用力方向去往斜线这边用力。想搓直线的时候也一样，把板型往这边调，发力的方向往直线这边用力。而且大家仔细看我的重心，在我搓的时候重心压住，接触球的时候一定要有重心。看重心，搓直线的重心，搓斜线的时候也是重心跟上去，这点是非常关键的。大家要注意一点，这个接发球的时候啊，可以要根据对方的来球旋转调整自己的板型，这个板型是很重要的。假如说对方球很转的下旋球，你就要板型稍微平一点；对方这个来球是偏上旋一点，可能没有那么转，你的板型就可以压一点。一定要根据他的来球的旋转不同，你要调整板型。我下面给大家做一下示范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首先，先下旋球，他这个发的比较下旋呢，我的板型就会平一点。你看，他这就是刚才的下旋球。如果他发的这个球呢是比较偏上旋，我的板型就要立起来，稍微立起来一点，看，就有点像往下切的感觉了。看，把这个球板型立起来。往下切，直线也一样。然后另外还有一种，就是因为我是左手嘛，大家普遍有的左手反应说，就是右手发过来这个侧旋球特别不好处理。这种球呢，过来的旋转是往外转的，所以大家要借上这种旋转的力量，自己再去控制，把这个球的感觉就是它是这样转的，我们要用我们这个板面去抵消它这个旋转，这样能借上球的力量以后，你就控制会非常好。来，我们试一下，看，就这种侧旋球，我们可以借着它这个力量去拉一下，看，有的时候左手这种球不太好挑，我们就可以借着它这个力量去拉一下。但是这个球一定要注意，它这个球过来的旋转，你要在侧面接触球的侧部位去拉的这种球，要找上手腕这种感觉。接触球这一下要用你的旋转去把它这种旋转去抵消。这个球过去以后，对方也会很难受，因为这个球你过去以后也有旋转，它旋转又反过去了。而且球过去会很长。好。